Hello， 姐妹们，今天吃五包火鸡面啊，上边裹满了黏糊糊的麻酱，第一次尝试吃麻酱火鸡面，先搂个鸡蛋。麻酱太香了，哎呀，黏黏糊糊的。家里边有芝麻酱的宝贝啊，一定要像小脚一样这样拌一下，真好吃。咱家那个红肠